这盘棋特别的有意思，特级大师在大赛中主动弃了一个空头炮给对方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这盘棋来自20年的万科时光杯，当时持红方的是蜀山少侠郑维彤，持黑方的是特级大师谢静。这盘棋发生了什么有意思的事情呢？咱们且看龙争虎斗。这盘精彩的对局是由郑维彤持红先走，以仙人指路开局，黑方对冲一卒，红方跳边马。郑特真的是不甘寂寞呀，上来挑了一个如此冷僻的布局，黑方跳正马，红方平炮，黑方出车，红方出车，黑方进炮过河，封锁住红方的右车。当时红方跳正马，黑方平炮，意图那是相当的明显，准备强行进攻红方的中路。搁一般人会走什么呢？你打我的中兵，那我可受不了。所以踏踏实实补一步象，补后自己的中路。此时黑方上马，红方补士，黑方出车，红方出车。这个布局双方完全可以接受，但是郑特可不走寻常路啊，直接送出了一份惊喜。当时红方是真狠呀，弃自己的中兵而不顾，直接拉横车。你这不想吃掉我的中兵吗？有本事你敲一试试。当时黑方也是当仁不让，你让我敲空头，我肯定得敲你啊，所以先给你打掉再说。红方先掐掉一个对窝车，黑方往回一踩，轮到红方走棋了。开车的炮大，残棋的马大，给你留两个中炮肯定受不了，所以先给你踩掉再说。黑方往过一敲，咱们此时简单的看一眼盘面，虽然说黑方你有一个空头炮，但是红方拿马换掉你一个炮，所以说还是比较开心的。反观黑方呢，自己除了走炮以外就拱了一步卒，肯定步子上是有亏损的，所以就指着这个空头炮过日子了。当时红方平车站位，黑方跳马，红方进车先手捉炮，黑方把炮往回一退，红方退马。这波退马意图那是相当的明显，准备以后上马骚扰你的空头炮。黑方出车，红方平炮，现在问题交给了黑方，很显然以后要拱兵骚扰这个三路马了，黑方能不能先进车齐合，不让你拱兵呢？其实红方也是很好解决这个问题，踏踏实实飞一步边象，等于说你这步棋那就白走了，这么走肯定不合适。既然黑方是不敢长车起来的，所以我还是老实点吧，踏踏实实向三进五一补，避免你红方继续往前冲兵。当时红方是一不做二不休，你不让我冲我就不冲了吧，直接就往前一撞。黑方你拿卒攻啊肯定是不行的，三路马可就不保了，所以硬着头皮也得飞龙在天，消灭一切来犯之敌。说红方为什么要白白弃掉自己一个兵呢？接下来可就来菜了。红方上马一踩，问题可交给了黑方，很显然横着走已经没有格了，被自己的象给堵住了。如果这个中炮想跑路，只能竖着跑一格，那这么走到底行不行呢？红方顺势往上一踩，说你的空头炮值钱吧，我的马更值钱，还踩你的炮。黑方再往后一退，红方挂角一将军，黑方上老将，再继续点车一将军。开局还没多久呢，老将先给打离位了，肯定不乐意啊。此时黑方上老将，红方上马，问题还远远没有结束，以后人家退马将军这种活怎么管呢？比如说黑方选择一步补士，那么红方退马一将军，黑方出老将，再把车往回一拉，说人家的马不值钱吗？马上照将就是绝杀无解了，所以行棋至此，红方胜势无疑。当黑方想到这儿，你乐意踩中炮你就踩吧，我可跑不了啊，踏踏实实向七进五一补。红方的马就是为了踩炮来的，所以啊先给你踩掉再说。黑方往前一冲，咱们此时简单的看一眼盘面，很显然红方有了两个强炮，黑方呢是两个落马，但是黑方的实力也是不容小觑啊，毕竟盘面上人家多了两个卒，身为红方来说怎么才能继续开展自己的攻势呢？当时把车往起一掌，直接点住了命门，不仅控制住了你的双马，而且随时我准备扫卒了，黑方也不能坐以待毙啊，所以直接把车往起一提，红方架了一步中炮，准备以后随时炮击中象，那黑方哪受得了啊，直接平车捉一下视角炮，
红方补一个士，再继续平了一步中车。此时此刻，搁一般人会怎么想啊？我半天都没吃着东西了，我先把卒给你杀掉，顺便压马，何乐而不为呢？如果这么走的话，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呢？此时黑方退马，确实啊，红方也没啥好走的，干脆继续吃掉一个卒再说。黑方上马先手踩车，红方把车一平，那么黑方顺势再把兵一杀。咱们此时再来看一眼盘面，双马人家已经连环了，而且两个卒在这儿待着太大了，随时准备搁往前冲了。身为红方来说，当前局面是万万不能接受的。当前盘面，红方如果随便吃掉一个卒，不仅放活了黑车，而且双马可就连环了，对于红方来说那是相当的不利。所以当时红方选择了一步拆炮，这步拆炮是什么意思呢？准备以后进炮先手打你的马。黑方也是未雨绸缪，我先选择一脚上马，不让你进炮打马，不是可以了吗？红方平车先手捉马，此时黑方上马再顺势一杀，说跟刚才有什么不一样啊？我黑方再退马窝先不就可以了吗？可跟刚才完全不一样了。此时红方进炮，这手棋可是暗藏杀机，以后准备平中炮，炮阵无子儿，而且这边可还打着车呢。黑方没辙，只能先把车闪开，红方强行架中炮，炮阵无子儿，让你中炮架着肯定不合适啊。比如说黑方退马，那么红方平车站位，黑方你硬着头皮也得把中炮给踩掉啊，可别忘了人家还有一个，直接往过一敲，以后随时准备出老将，黑方怎么才能解杀呢？只能把车调过来防守一步再说。那么红方出老将，黑方退底车，红方顺势再把卒一杀，以后平车站位，踏踏实实拱这个边兵，根本没人拦得住啊。所以如果走成当前盘面，红方必胜了。面对红方精彩的顿挫招法，黑方也是叫苦不迭呀，先把马退回来再说吧，退一步海阔天空嘛。红方点车下二路，这步棋的意图相当的明显，准备以后平车压你的死马，所以黑方也是没办法，只能跑路再说。红方平车捉马，黑方往上一跳，红方继续退车捉马，说确实啊，你把我两个马追得跟浪鸭子似的，到底有什么用啊？首先这个黑马是不好定位的，假如说黑方选择一脚马六进四，这么走行不行呢？红方平车，咱们就会发现底线的攻势谁管呀，根本就拦不住了，所以说黑方这么走肯定不合适。咱们再来换一个想法，说我马六进五行不行啊？正好有一步要命的招，红方进炮打车，车是闪不开的，没办法只能杀过来，红方顺便炮击中卒一将军，这回可就要了亲命了。首先补一个士六进五肯定是不行的，同底一将军绝杀无解了，那补一个士四进五也是不行啊。红方平车站位，底线叫着杀，待会儿出老将绝杀铁门栓了也是不行，所以没办法，黑方只能硬着头皮给人家一个空头炮，自己的空头炮没架上，让红方架了一个空头炮，这么走的话黑方是万万不能接受的。面对红方丝滑的连招，黑方的马也是前进无路，没办法只能往后退一步再说。红方平了一步中车，意图那是相当的明显，准备继续炮击中卒，炮阵无子，那黑方哪受得了啊，赶紧把马跳出来，红方平车一压，黑方退马窝心。当时红方进了一步炮，问题再次交给了黑方，说你怎么老欺负我这个车啊，我给你吃了行不行啊？那肯定是不行啊。红方沉炮一将军，首先落象肯定是不行的，否则红方站内车，车杀底士将军，绝杀无解了，所以落象肯定是不行，唯一的办法只能把窝心马往回一退，可别忘了红方有天地炮的攻势啊，这个马是白吃白喝。所以说如果走成当前盘面，黑方少了一个大子儿，再想守和也是万万不可能的了。黑方在万般无奈之下只能选择一步退车，红方继续进炮，打了一个漂亮的顿挫，很显然你的卒就不能继续往前冲了，被你的车给挡住了，随时准备开炮，炮阵无子儿。那黑方哪受得了啊，
直接把足往前一冲，我不给你当炮架子那也就是了。红方顺势往前一撞，问题还是在黑方这里。待会儿红方往前冲一步兵，我拿自己的子儿当炮架子继续炮阵无子儿，到时候黑方你可就不好办了。黑方把车往下一点，那么红方进兵随时准备继续打卒，黑方赶紧把自己的卒跑路，红方陈炮羽将军赶紧把窝金马跳出来了，别跟这儿傻窝着了。黑方此时退马，红方平了一步兵，黑方再踏踏实实补了一个士，红方往前冲兵，黑方拱卒活马，红方继续往下一冲，黑方上马，红方再往下一冲，黑方继续上马，红方平炮。行棋至此，黑方投子认父。咱们来看看黑方为什么要认输呢？主要的原因就是敌马被粘死了。如果现在轮到红方走棋了，肯定会炮击敌马一将军，再顺势把象一杀，肯定是受不了。所以现在黑方赶紧落一步士，红方呢把兵往里一平，马被活生生的拱死了呀。你黑方平车捉炮也是无济于事，红方顺势往下一冲是白吃白喝，顺便给自己的炮升一个根。如果这么再继续往下走，肯定是守不和了，不如认输也就认输了。该咋说咋说呀，政策的开局真的是相当的强悍，表面上气给你一个空头炮，其实里边暗藏其理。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，希望您给我点一关注，以后您就可以看到我更多的视频了，非常感谢您。